挑战买一台老宝马192335回来会遇到什么？第3集到了保养的时候，发现最近开起来有一个咻咻咻的声音，是皮带舵轮那边的问题。然后我上次有换过皮带，所以我就叫料，顺便在保养的时候处理。然后一样先把导风罩跟风扇拆下来，准备一个 T60的新型套筒。然后要先把皮带张力器放松，N5式的皮带绕法。然后前面有一个涡轮的进气管，可以把它往后退，会比较好拿出来。因为是皮带张力器在作怪，顺便把其他的都换一换。新旧品对比，会习惯上扭力，张力器的是40，其他的是38。苗豆米，依照相反顺序装回去就完成了。OK， 那我们可以发动试车了。我会在这个频道持续更新我对这台车改装或维修。你想看我后续还遇到什么问题的话，关注我，拜拜。